陛下，此事臣早就考虑过了，可是诸葛亮早就派马谡镇守于粮道，那就与马谡一战，断了其粮道。我告诉你，朕要收复三郡，朕不做失地天子。马谡，马谡，吾我大事。马参军为何在山上扎寨？刚愎自用。 刚愎自用！快快，你们快听好！是，二七，再拿下！去，你还愣着干什么？拿剑呀！再晚就都是人家的了。哎，来了！我爹，我来了！我要喝水！我要喝水！ 夺取水源，是。子母拜儿，臣父更拜儿。这是在哪儿啊？我们现在在军中，你一口一个爹，一口一个哥，军中只有军法，没有父子。是，爹。什么？司马将军，二公子，公子说的对。这西城好安静啊。司马将军。 若是诸葛亮忽然不爱民了，不在此地了。我领军法，有这功夫，诸葛亮恐怕早就跑到汉中了。这世界很酷。